有停车，前方是有客客停车。原警发现白色汽车没开大灯想拦查，但驾驶就是不停车，甚至加速逃逸。中国路过水管路，中国路过水管路，摆明就是拒绝拦查，原警只好通知警网全力追缉，一路从大马路转进小巷子里。原警将白色车子逼近民宅后方，来到这处仓库，眼看逃不掉了，驾驶竟然就直接撞进去，下车想逃，马上被原警逮个正着。哈，阿诺啊，走阿诺啊！男子落网后始终闭眼，因为他知道这次逃不掉了。警方追查后发现，他是2021年嘉义富商掳人勒赎案的同伙，被判4年4个月，遭到通缉。当年被警方在高雄美术馆旁开19枪击毙的主嫌李玉如，因为涉及2件毒品案遭重判，想筹措跑路费，绑架嘉义铺子市的柯姓富商。张姓男子当时就是负责在被害人的进口车安装 GPS、租屋就近监控、掌握行踪的共犯。一开始打算勒赎1亿元，最后讨价还价变成3000万。家属在交付赎金后，富商安全回家，但警方陆续将主嫌还有女友逮捕到案，唯独张姓嫌犯被判刑之后竟畏罪潜逃，这次因为没开大灯被警方盯上，肇事致人受伤、闯红灯、红灯右转、逆向行驶等，总计开出罚单38张，最高可罚22万800元。拒绝拦查加速逃逸的下场，除了得乖乖入监服刑，也难逃38张罚单与巨额的违规罚款。东森新闻严志良在高雄的采访报道。